OK,Google, 导航到太鲁阁。去太鲁阁国家公园开车的最佳路线是走苏花公路、台九丁线、台九线，目前交通顺畅，大概需要2小时13分钟。我们第一次走苏花改的，爸爸也没走过呢。你们两个是第一次来花莲，对不对？还是水产学校？向右转。之前是开火车，然后今天我们是开车来的。那我们今天是这样，可以走了。苏花改啊？对啊。苏澳隧道254公尺。254而已。对。哦，这隧道好新啊。它只能走左边哦，右边是大客车的。它是开放单线道的。啊，出去了！苏花公路到了吗？它的测速照相是以平均时速来开罚单的。是。对，区间是那个啊，区间是那个测速。你平均时速如果超过60的话，它就会记罚单去你家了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丽丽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是在花莲的，可是我们现在不是在饭店，我们是在游客中心。泰鲁阁游客中心。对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走走吧。这是木鱼。你的地图是最旁边那个，右边那个，因为它图案比较类似。最右边那个呢，小红，那个。有吗？有。耶，拼好一块了。妹妹是小灰蝶呀。对啊，对啊，妹妹拿过来。这个换着方向，这个在下面的，来推上来，来这个上来，好了，对，好了，好，坐下，走。你看澳洲在哪里？在澳洲，澳洲在这里啊，所以我们要去澳洲，从这里。哇，好大桌呢！豆皮寿司才多少？一颗10块啊！你要吃几颗自己选。我要6颗，吃得完。我给妹妹吃肉松筋腱。好，几颗？两个，两个好不好？妹妹，请你不要抓我。因为你会吃。这感觉可以啊。好，等一下你再跟他讲价。有没有那种定时类的那种？定时我们单点。好 ，OK。然后一个中饭来。一个好看你。哎，你呢？这里一个刚刚。你说百货呢？那我要胡说百货一个。可以饭团了啊。这个吗？就不用交定时。对啊。不是豆皮寿司，两个好不好？我不会太饿。那要不要吃的猪排还是烤鸡腿？吃豆皮寿司。盖饭呢？猪排盖饭还是烤鸡腿？烤。不然猪排就好了。
还是你想吃鸡饭？还盖饭的举手。还有举。鲑鱼饭团两颗呀。三。那就一颗就好。一个就好。要鸡腿的请举手。票。按一票，然后那个就拍一下大广告。但是因为我吃完这顿之后，我就要立马回饭店，然后立马要那个骑马是不是？我们要立刻回饭店，因为我很累，我要去那里躺。猫咪飞起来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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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妹妹，你要不要吃猪排盖饭？妹妹快点要，放在起来快。等下这个饭哈，我这个大大，这个给你好不好？要不要？我要比较吃。好吃，好吃的给你。好吃的给你。你饱了呀？还没有，这是豆饼寿司弄给他，吃不下，爸爸再帮你。你吃了鲱鱼软香肠，又吃了第五个豆皮寿司呢。双数的就可以分了，你说二四六八，像我点六个，但是如果妹妹要吃的话，我就你要自己包吗？包一个给我吃。然后豆皮寿司两个你都吃得完吗？一个给我好不好？好吧。妈妈不喜欢吃豆皮寿司，对不对？妈妈要吃一个吗？两个都吃不下了，那妈妈一个。干嘛？里面包鲑鱼有迷你寿司，我爸自己做的。想要吃给你吃吧。
你嘴巴塞什么？小猴，逗你笑笑，你吃几个？妈妈吃一个。你吃三个而已，那你要不要再吃一个？难得你豆皮寿司说吃不下，你嘴巴塞太狠了。安迪，如果觉得我的鱼太甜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爸爸吃掉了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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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